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象说生活，每天分享实用的生活小妙招。家里冰箱基本一年四季都是开着的，里面都会存放我们经常吃的用的食物，但是时间一长就会滋生很多的细菌和异味。今天小象呢跟大家分享一个轻松解决去除我们冰箱异味的小方法，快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个小方法，我们可以在我们冰箱里面放一卷卫生纸。我们都知道卫生纸它的纸浆分子很大，这样就可以有效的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。而且呢，如果我们的卫生纸变潮变湿了以后，我们可以拿出来晾晒一下，再继续放进去，还可以重复的利用，避免浪费。接下来呢，跟大家说第二个小妙用，我们准备一个这样剪开的一次性口罩，这个里面呢是有2层的，我们在其中一个夹层里面放上茶叶。另一个夹层，我们倒上小苏打，接着呢，把口给它扎紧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放进我们家里的冰箱里面。茶叶有特殊的茶香，而且茶叶也能够吸附甲醛等异味，放在冰箱里面能把冰箱里面的异味清除，留下淡淡的茶叶香气。再加上小苏打除臭去异味的效果就会更好了。看了视频，冰箱里如果有异味的话，可以试试这2个方法，效果都很不错的。试过呢，觉得不错的话就转发分享出去。想了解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小妙招，欢迎点赞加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